命运，咩系命运？人类将命运定义为人类控制唔到嘅嘢，但系呢个世界同时有另一句叫做命运掌握喺你手上，哼，根本就系自相矛盾。我有一支笔，我有一种能力，可以写出我嘅未来，点样嘅未来都可以创造出嚟，只要我想嘅话。小妹妹，做咩一个人咁寂寞啊？等哥哥带你去玩啦、啊！过嚟查啦。好食喎，你煮噶？嗱，啊，唔俾你喎，嗱，咩啊？第一個先埋佢啦。送俾你啊！好靓啊，多谢。我中意啊。你唔中意啊？攞走咯。喂呀，你有冇送俾我嘅？喂呀，出我脚嘴。攞啊！如果唔想好似佢咁嘅話，就同我。Torbisette Chain Pills。喂 ，BB， 食飯未啊？咁啊，出街行啊。啊，做咩啊？有煲茄。好悶啊！啊。但呢个世界根本就冇必然。假设我拎住$10去麦当劳买个猪柳，但买翻嚟嘅可能我创造嘅未来都系咁无聊。喂？阿松，我真的很爱你的，但是我已经不再爱你了。爱是需要代价的。喂，间佢有生命危险。
间，冇事啊嘛，佢唔好死啊。阿聪，我就唔得噶啦，你要好好咁生活落去，我会永远都咁爱你。嘉欣。太有趣了。陈创力先生，好多谢你的小说投稿，或者你回去等一等消息啦。你有灵歌留言，当你见到盲人想过马路，你会？ What？如果我有一支筆，又是一个烂咗嘅故事，唉。如果我有一支笔，我有一种能力可以写出我理想的未来，我得到很多嘢，甚至得到整个世界，但这个未必算是精彩人生。如果这个世界真的是一个叫做命运的第三者，我相信他会同小说的读者一样，一个起承转合的故事先算是不枉此生。喂，请问是不是陈创力先生啊？